爸爸来吃块肉。习惯了，媳妇再去炒俩菜去。盘点女婿和老丈人的报孝顺钱。你这种子你拿了，不用吧，拿了吧。不用，你养一年猪不容易，自己留吃。哎，你就拿着呗。就是呗，那我20多年肚子领走了，不差这一块，不差这一块。哎呦我的妈！折叠床坏了，没事儿，爷，你跟您叔叔睡一个屋吧。我睡哪儿都行啊。然后，哎，叔，您睡觉打呼噜？啊，跟你闺女一样，跟你闺女一样。小朋友，你是否有很多问号？你好，服务员，你好。你好，请问你们的厕所在哪呢？我老太太想拉屎。去，别不好意思，去，拉屎就拉屎，没不好意思的，去。你看看。有一天晚上，梦一场，你白发苍苍，说带我流浪。有意思啊！哎，你看这长得像不像你家亲戚？哎，你别说哈，长得确实有点像老丈人。忘了。不是，叔叔阿姨，我不是那意思哈，你别生气。我不是说他长得像你，我说你长得像他。不是。兄弟姊妹有几个？就我一个，就你一个。哦。今天我们玩个快速抢答游戏，谁回答了3道题，这100块钱就给谁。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，开始。来啊！口子在哪里？化妆包里。锅铲在哪里？在厨房里。沐浴露在哪里？浴室里。私房钱在哪里？在屋里。妈，这交给你了，我去看一下哪家医院 WiFi 比较好。你好，美女。哎，你好。我老丈人说你很漂亮，我想要你的电话号码。哦，不好意思，丈母娘在这，下回。我老丈人是唯一一个比我更怕媳妇的人。妈呀！我闺女他妈一瞪眼睛，你不怒啊？你不麻呀？你最后不也麻木吗？你说我丈母娘骂你，你敢呲牙不？你敢呲牙？我闺女一瞪眼珠子，你见电杆敢抬腿吗你呀？像跟狗似的。你懂得啥呀你呀？你妈她就是鱼，我就是水。会啊，鱼能离开水吗？说没毛病，真的，鱼确实离不开水。但是没说鱼不让换水，是不是？换水，我还想换鱼呢。张宝强出来。早上好。一回头。结婚了，新郎不是我，太多的难过，我该对谁说？叔，我跟你讲啊，我台上有一个春节的节目，我打算给你表演一下，看不看啊？看啥节目？啊，看。我的爱是能够让你一个人独自拥有。小孩子进步。少し歩き疲れたんだ